大部分的志愿役呢，我觉得都废物。网络红人陈怡个人脸书开直播大骂国军志愿役，骂一次不够，还连骂好几次。没有一技之长，没有一技之长，你不是个废物是什么？你有什么可以拿得出来足以谋生的工具？没有，也就只能签下那个志愿役，然后签下去之后，就在军队里面作威作福。不满国军被骂，国防部痛批陈怡严重损毁军人形象与尊严，将依法提出告诉，还给军人公道。今天到底台湾人对不起你什么？台湾军人到底对不起你什么？你一年缴几万税金了不起啊？我一年缴上千万税金啊！连馆长也跳出来反呛陈怡，尤其这次水灾，国军投入救灾，帮忙清淤搬运，就连死亡的猪只、鸡只也要他们清理消毒。截至目前为止，国防部动员人力5500多人次，已经处理了30几万只家禽尸体，还因此辅导了3000多名士兵。我觉得这是个病态社会的病态网红的病态的评论，我觉得不是过分，我说过是败类。但还是要设身处地想一下啦，应该立场不同，还是要了解一下彼此的立场。对啊，在决定要怎么去评论人家，也不用特别攻击别人呐、啊。那我觉得，尊重比较重要啦。陈怡透过脸书利用话题制造点击率，但伤了国军，还重伤基层士兵。这台北综合报道。